五花肉冷水下锅，加点料酒，煮出血沫，清洗干净，不用油下锅煸炒出油，放葱姜、干辣椒，再放一包我家爱吃的红烧料，既能上色又能调味，加一瓶啤酒和开水盖过食材，靠盖小火焖50分钟，最后放点腐竹、辣椒，大火收汁，这样做的红烧肉软烂入味，一点都不腻。